太靠近，你退后。觉得它还蛮屌。我不确定有些东西是不是100%它全资，可是最大的那个赛马场跟酿酒厂，因为他自己，他直接把它买下来的。我也是查新闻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以前我是想说，哦，这是我岳母的男朋友嘛，那他有。